你越是对标，它卖得越好。换新 Model Y 上市当天，订单就达到了5万台，这你受得了吗？那么它到底有什么过人之处呢？换新 Y 对比老款车型最大区别就是车头和车尾都采用了贯穿灯带，车尾的 1.6 米长的慢反射的尾灯号称全球首创，点亮之后可以做到见光不见灯，就像内饰的氛围灯一样。前面也用上了贯穿式灯带，这也是很多人吐槽最多的地方。有人说丑，也有人说好看，那么你们觉得呢？在配置方面，它终于给前排座椅增加了通风功能，同时给后排乘客增加了一块娱乐屏，并且后排座椅可以支持电动调节。续航最高719公里，0-100加速为5.9秒，